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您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。在日常生活中，很多人都有这样的经历，咳嗽很长的时间都不见好，有的人断断续续咳嗽几个月，有的一咳就是半年、1年，总是止不住想咳。反反复复总是不好，特别的焦虑。有人吃了很多药，看了很多医生，可是咳嗽也不见好转。今天就给大家分享一个很神奇的方法，只要睡前喝上1碗，咳嗽当晚就停止，连续喝3天，基本完全能够康复。这个方法是一位90多岁的老中医分享的，很多人都尝试过，效果非常的好。首先我们来准备10克的甘草。甘草普通药房就能够买到。甘草是一种中药，具有祛痰、止咳、清热、解毒等功效，还有湿助抗炎和抗变态反应作用，能够延长皮细胞的寿命。对于慢性支气管炎、肺气肿、咽喉炎、急性扁桃体炎、肺炎等病人引起的咳嗽、痰多、痰粘稠、不易咳出，都有非常好的疗效。甘草中所含的甘草酸、甘草黄酮等都能够起到很好的化痰作用。另外，甘草还有抗炎、抗过敏等作用，能用于治疗咽喉炎、气管炎。另外，还具有良好的解毒作用。对于脾胃虚弱、倦怠无力、心悸、气短等疾病都有很好的辅助治疗作用。甘草还能够起到消炎、杀菌等作用，对于咽喉以及气管黏膜有一定的保护作用。现代药理研究显示，甘草主要含有黄酮、挥发性成分、多糖等成分。黄酮和三萜皂苷为主要发挥作用的成分。研究表明，甘草某些成分具有增强免疫力等作用。甘草我们用清水把它表面的灰尘简单的清洗一下就可以了，然后放入盘中备用。接下来我们再准备2克的金银花。金银花甘寒、芳香、疏散，上善胃经、热邪、透热表达，可用于改善外感风热或者是温病初期、咽痛、口渴等症状。金银花主要有清热解毒等作用，有助于宣肺止咳。当患者出现咳嗽的时候，常见于病毒感染。患者如果出现细菌感染引起的咳嗽，主要表现为咳黄痰、发烧等症状。这个时候我们也可以泡一杯金银花茶来喝，可以得到很好的缓解作用。另外，金银花当中含有丰富的物质，可以让身体当中的淋巴细胞进行转化，增强白细胞的吞摄功能，让身体的抵抗能力会得到提高。另外，多服用菊花茶可以让身体提高抵御癌细胞的能力，能够有效的预防癌症发生。金银花最重要的功效还是抗菌、消炎。当我们的喉咙不舒服、发炎的时候，也可以多喝。在病菌进入到身体当中的时候，可能会引起各种各样的炎症，而金银花在服用之后，可以促进肾上腺皮质激素的释放，能够有效的消除炎症以及肿痛，可以对病菌起到抑制的功效。金银花清洗干净，也放入盘中。接下来准备1口砂锅，把金银花和甘草倒入砂锅中，加入适量的清水，先开大火煮上10分钟左右。接下来我们再准备几颗金桔。金桔一定要选用新鲜的金桔。金桔它不仅是一种水果，它的药用价值也是非常的高。金桔主要的作用有以下这几个。第一，可以理气止咳。金桔能够增强机体抗寒能力，理气解郁化痰，可以防治感冒、预防哮喘以及支气管炎，特别适合胸闷、郁结、不思饮食或者是伤食饱满、醉酒、口渴等人群食用。另外，急性慢性气管炎、肝炎、胆囊炎、高血压、血管硬化者也特别适合食用。第二，还可以保护血管。金桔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B 和金桔苷，是维护血管健康的重要营养素，能够维持血管的通透性，
并疏通血管积存的垃圾，有效的预防高血压的出现，还能够起到控制血脂的水平、预防冠心病等血管疾病的作用，可以为高血压、血管硬化、心脏疾病等辅助作用。第三，还可以消食护胃。金桔味道酸甜可口，有很好的促进食欲效果，适合在饭前食用。金桔含有的纤维素等还能够促进肠道蠕动，起到润肠、护胃等效果。金桔我们用食盐把它彻底的清洗干净，然后再把它切开，用牙签把里面的籽给它挑除干净，否则煮出来会发苦，然后放入盘中备用。接下来我们再准备1小块的老姜，先把它清洗干净，然后再把它切片。生姜对于咳嗽具有非常好的治疗作用，因为生姜是偏温性的，对于咳嗽、咳痰都有一定的效果。生姜在临床上使用率是非常的广泛，它性温、散寒、止呕、回阳、通脉，而且还可以健脾，有一定的止咳、祛痰等功效。对于细菌引起的咳嗽、咳痰都有非常好的效果，而且生姜还可以治疗恶性肿瘤，对于某些恶性肿瘤能够起到辅助治疗的作用。切好片再切丝，最后切成姜末，切好和金桔放在一起。这会儿我们的甘草、金银花茶也已经煮得差不多了，然后我们再用漏勺把里面的汤渣给它捞除干净。全部捞干净后，再把金桔和生姜倒进来，再加入适量的冰糖，继续煮上10分钟。制作视频不易，亲爱的朋友们，如果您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您有帮助，请您动动您发财的小手，给我点个赞吧。请在下方留言+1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冰糖也能够起到很好的润肺、化痰、止咳等功效，因为冰糖富含维生素 A， 可以保护呼吸道上皮，预防呼吸道感染，可以滋阴、润肺、去除肺燥、肺热，使人呼吸顺畅。如果平时痰多、痰粘稠、咳嗽等症状，都可以喝一些冰糖水来滋润一下喉咙。10分钟后，我们这道金桔汤就煮好啦，直接装入碗中，趁热喝，效果会更佳。这道金桔汤喝起来酸酸甜甜的，非常的美味又好喝。把甘草、金银花、金桔、生姜、冰糖搭配在一起，有非常好的润肺、止咳、化痰，可以缓解呼吸道感染、慢性支气管炎、哮喘、咳嗽痰多等症状。如果您也咳嗽很久都止不到咳，吃药也吃不好，不如试试这个方法，效果真的非常的有效。喜欢的朋友就收藏起来试试吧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